叶小修啊，你就是鱼，对不对？刚刚还在讲说，有个叫鱼的，好像很久没出现了，可是我忘记他是谁。你看，我至少没有看笔记本哦，怎么感觉教主最近都在中午开台？我缺业绩，我没业绩，所以我一定要在这时间开，不然我要死。 这个，嗯，准备已经挡住我钓鱼台的路了。啊，我有这个地板门，这样就可以。嘿嘿，跳过来。啊，我真是聪明。今天比较没压力，可以不是没压力，今天比较晚上也没有要干嘛，所以可以爽开。啊，钓鱼就要移位置，然后我要把这些放里面。 哎、欸，哦，没有，那个是打那个盆栽掉下来。我想说，怎么可能会打到枯灌木？好啦，把这个都拿出来，沙类的放这里，凿过的砂岩，平滑砂岩，平滑砂岩。 这也分太细了吧，沙眼、平滑沙眼、沙眼，哇！哇！谢谢你，你要吃烤鱼？它怎么来的？不够亮。是啊，是有一点啊。话说，等一下中午只能跟一下，等下出门工作赚斗内的钱。 哇，你为了我赚钱，天哪，辛苦你了。那今天就跟标题一样吧，我们先擦亮火把吧，整地擦火把。我感觉怪是生在这上面呢、欸，哎咻。 那昨天真的眼睛太痛，然后昨天在玩《王国之战》，好像口气有点不是很好。我们先去喂牛。 现在需要书柜。
怎样剁的？可恶！哎，我记得是卖掠，有卖掠夺吗？嗯，独眼龙嘞，独眼龙嘞，就在这儿。哦，不是掠夺。嗯，哎、欸，敲到敲到，等下降价，白痴，涨价。独眼龙，武器伤人。我想要掠夺，燃烧是不错啦，但掠夺比较重要。燃烧我可以自己烧，锋利，击退耐久。下一个燃烧或掠夺就拿来用了。太久。截肢耐久。喂，都看我干嘛？哦，这把很棒哎！天啊，看一下哦，图书馆管理员，要跟你换这个吗？丝绸之处修补，采甘蔗，甘蔗鸡还没做。我声音变小声吗？还是我这样子嘞？没有，刚驼背啊，不好意思。我刚驼背，所以声音可能变低。啊，又或是可能我真的比较累。要打一下荷叶。荷叶，平次的女朋友，青梅竹马，一二三四，完全没纸。
好啦，先整地，还是要先弄书柜哦，好烦哦。我们先洗书柜出来好了。啊！天哪、啊，天哪、啊，还好这个没有开什么系列，我一定第一集烦死，都不知道做什么，一大堆东西没做完。我在干嘛？丢仙人掌啊！我在干嘛？你不是你，然后你，哎、欸，原本三个换，原本是三个换绿宝石的变了，还会变价的哦。给我书柜，没书柜。咋办嘞？啊，有了有了有了。可是要两个村民哎、欸，我要引出两个村民去繁殖。好烦哦。有办法伸出书柜啊，就是用两个图书，不是图书馆啊，用两个村民出去伸。所以我要找两只，一只是渔夫嘛，渔夫是人选啊，那一只这只好了。还是你想当图书馆管理员？啊，渔夫好了啦，渔夫跟剑士。啊、哦！要怎么赢？可是赢一赢又要……等一下，我现在头好痛哦。不是，下一个问题是那个一，我现在要整地，但整地有效有附魔台。有附魔台这样子，我效率会比较好。那二，我现在没附魔台，所以我需要书柜。要书柜的话，要跟他们换。那三，要换的话，我要把两只村民移出来，所以我需要再整个地。所以这是一个死循环。这是一个死循环呐、啊。等一下哦。栅栏，木质栅栏。总之就是你要书，你要书柜的话，你要去生村民；但是你要村民的话，你又要整地；你要整地的话，你又需要那个附魔台，附个效率什么鬼的。不能不整地啊，很丑哎、欸。是我生村民的地方要盖哪里啊？不然先擦亮好了，其余之后再说。
先整地，慢慢整来聊天吧。哎，不是，就是整地整太慢，你，哎，怎么又生那么多？我觉得，哦，干，真的，好啦，先整地啦，我先把这边整平好了。这一区就是村民繁殖区了，先把下面擦亮。玩神怪之，好啦，知道今天要干嘛了，可以有目标了。我们先去拿不要的材料，平滑砂岩，这个，然后沙子。其实我私下也没在干嘛，本来以为我私下可以准那个，就是稍微整理一下有的没的东西，结果发现也好，我以为我可以整理多少东西，但不行，就跑去要么后置影片，要么睡觉了。所以你们有时候可能如果啊看到我下次开台，应该也都不会多什么东西啊。出门工作了，加油，加油！我也只能为你加油了。如果有人找我啊，还是怎样的？你们在聊天室帮我讲一下，我可能会无视掉啊，还是怎样的？对，一样还是在整地，跟白痴一样。那我先把这边火把擦亮好了。一二三四五六，二三四五六，一二三。你还在啊？不对，那个是在这里。OK， 好，杰英，拜拜。整地生存吗？我的天！如果哪天是出了一大堆，就类似那个 Sky Block 嘛，那就是你各种方块都要去挖。那如果今天换成说，
今天是整个都是一大堆密密麻麻一大堆这种方块的，然后要去挖材料，我一定崩溃。知道每天有事情做，但就是挖，就是挖。啊，我再来的想法是这样子啊，就是这边可以当繁殖的那个地方，然后就是先把那些用得到的村民拉出来，然后一个一个当，帮他们就是一个一个用出房间，不然的话这边铁巨人太多，我真的有点烦躁，很多东西不能用，你看不烧掉又觉得太多了，啊靠，我想到了。不然就是这样，刚没鬼来，欸，还好记得铁巨人可以勾啊，那这样就没事啊，继续整地吧。B 剧院有点大吗？还是我的人生太小？那这样子是不是？哦，我知道原因了，等一下哦，开启混音装置。我 B 卷这边还没有调过啦，所以 B 卷会大声是因为这样。是要这样子，这样好了吗？这样有没有好一点？不行欸，我只要拉到这个 B 卷的声音就会被冻到欸。要修哦，我只能这样子了欸，因为它 B 卷是锁起来的欸。好了，只能这样子了。午安，温柔安安，脑袋都要再先转一下，想一下 ID 是什么。哎咻，这边，然后这边放沙子。
我平日只能跟晚上台，只有假日可以跟到中午，没关系啦，没关系啦，有来就好，有来就好。洞窟太可怕了啦，只能一不小心摊帮，然后就只能找新的出口的那种洞窟欸，啊没火把了，还不错，擦的有点亮了。这边太多猫了，应该有已经六只了吧？然后就可以做个铁巨人，对吧？苦力怕生怪塔，然后把猫带进去这样子，然后苦力怕看到猫嘛，就会马上跑掉，完美。不是你们，哎、欸，你好，是你，还有你，不是你，你，管理员，你，我换那么多吊灯吗？真的很浪费。如果我当时早点来研究村民的话，我觉得那个什么，我在巧克力那个疯狂世界应该会好过很多。哎，啊，太慢来研究了，我经验太多了啦，经验值太多啦。好，然后每天就是要喂牛牛，喂牛牛，喂牛牛，我爱看牛，气死！对嘛，这样才对啊！来来来。先把门关起来，我想先留一些大牛在上面。甘蔗，甘蔗塔还没做，黄味伦安安。不是甘蔗塔啦，反正我甘蔗只要做那个连伞就好了。就会很多甘蔗，现在比较担心的是那个啦，皮革问题而已，所以其实还 OK， 现在只是缺牛牛，所以牛我们可以再养多一点点，然后再一次杀掉。然后有些人反而不喜欢盖这种东西耶。
他说生存就该好好生存啊，挖矿那些才是真正的原味的东西。那你盖这些东西都已经不是原味的东西了。有些人啊，那时候我有看到一些评论，就很像很多那种，怎么讲？不知道怎么说欸，就是真的有些人会看不惯这种生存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我说你看这个是麦块本身就有的机制，你拿来利用又不会怎样。那就是有些人不喜欢，没办法，他们就不喜欢。那就随便插啦。不要神怪就好，金钗金钗插。然后反正会被买起来。这里。这里。什么是懒得生存法？我喜欢新的材质，旧的材质，新的吧，我觉得新的比较有感觉。一二三六，哎，对，有没有1.15的 Open Fire 啊？我想要装，我还是喜欢那个 Open Fire 的东西。六。我想装回那个我的经验值会变成彩虹，然后骷髅头会动的那个，很好玩欸。有哦，对啊，也是哈，因为巧克力有说有啊，因为他现在就是装啊，好了，继续整地。对，1.15.2的，我要点二。作者表示生活太忙，只有测试版。作者。辛苦你了。其实我在想，我要把这个水柱打掉，还是留着？这个一直在困惑着我。